我重生了，睁开眼，竟又看到奶奶在偷偷给弟弟喂脓水。上次后妈不肯亲自喂养弟弟，奶奶就用自己的奶喂乖孙，结果吸出来的是脓水。看着营养严重不良的弟弟，我赶紧制止，自己掏钱买了奶粉。可后来弟弟玩物丧志，没考上大学，他竟带着怨恨朝我举起了刀。意识朦胧间，我还听到奶奶的咒骂：死得好，都怪你不让我喂奶，我乖孙一辈子都被你毁了。这次我决定把爸爸和后妈也卷进来，自己暗中复仇。没想到后妈拿的也是重生复仇剧本，而她的复仇对象竟然是我。好看的高质量小说千万，但人生胜利组这里占一半。全文一更到底，别忘了按赞、留言、分享、订阅，开启小铃铛。精彩故事现在开始。阿姨，奶奶有事喊你。我看着这个比我大10几岁的后妈，努力压下眼中那怪异的情绪。上一世，奶奶以自杀威胁我，不让我把这事告诉爸爸和后妈。我为求家庭和睦，乖乖听话，结果落得个惨死下场。哼，这一次可不一样了。我嘴角勾起一抹冷笑，卷进来的人越多越好。后妈满脸不耐烦，风情万种地甩了甩长发。老太婆一天天咋这么多事？给她生了个孙子还来烦我。她瞥了我一眼，语气刻薄：瞧瞧，全家人都为弟弟付出，你既不出钱又不出力。我摸了摸兜里兼职赚的钱，笑着敷衍过去，心里却翻了个大大的白眼。付出，等着像上一世那样被长大后的他一刀捅死吗？我好奇后妈会怎么做，便站在角落默默看着她进了房间。很快，惊呼声传来，东西摔碎的声音和弟弟的哭声混在一起，整个房间乱成一团。紧接着是后妈和奶奶的争吵。我正想走近些听清楚，却突然听到他们提起我的名字。我心里一惊，连忙小跑回自己房间，假装没在意外边的事。这时后妈怒气冲冲地走了出来，奶奶跟在后面沉着脸喊我。瞧瞧，她怀里还抱着弟弟，弟弟正在努力吸那些脓水。我头皮发麻，忍着恶心应了一声：怎么了，奶奶？奶奶对我说话，眼神却斜瞪着一旁怒气冲冲的后妈。你是大学生，你说说，我亲自喂乖孙有错吗？我可怜的乖孙哟，有娘生没娘养呀。出乎意料的是，后妈听到有娘生没娘养时竟不生气，而是咬着唇没出声。我皱了皱眉，后妈平时被我爸宠得不像话，一句骂都受不得，如今被奶奶冷嘲热讽，她却只是看着我。我的思绪被奶奶的催促声打断，我挠挠头，假装憨厚。我也不是学医的，不懂这些，不过奶奶也是为弟弟好吧。话音未落，后妈的眼神突然变得锐利，直直地刺向我，看得我头皮发麻。我正疑惑她啥意思，大门忽然被人打开，爸爸带着笑意走进来，看到奶奶在喂奶，他脸色突变。妈，你怎么？奶奶见大家都知道了，索性破罐子破摔。我可怜的乖孙，喝那奶粉又贵又没营养，亲自喂才能让他壮壮的。爸爸说不动奶奶，就把目光投向我，想让我劝劝奶奶。我接收到他的眼神，开口打破僵局：爸，奶奶也是为了弟弟好。阿姨都没说什么呢。爸爸还想说啥，却被奶奶一句没生过孩子别说话对了回去。这期间后妈一句话都没说，只是一直盯着我，这让我改变了搬出去的主意。我得探探她的目的。被奶奶亲自喂了几天的弟弟越来越瘦弱，爸爸终于看不下去了。趁奶奶午睡，他偷偷在我手里塞了一把钱：瞧瞧，你去给弟弟买一盒奶粉，回来冲给他喝。我一抬眼，捕捉到爸爸眼里的算计。哼，现在又想让我掺和进来，他就怕背责任，到时候出了事肯定让我背锅。我连忙装出痛苦的表情，捂着肚子哎呦直叫：爸，我肚子疼，去不了了。爸爸皱着眉训斥我：没用的蠢货。我心里暗骂他才是蠢货。这时又听到他开口：老婆，那你去买吧，花我的钱就行。我这才惊觉后妈不知啥时候站在了我身后，正盯着我，那阴森森的眼神看得我直冒冷汗。所幸他没多说，只接过钱出门买奶粉。我窝在沙发上，忽然接到店长电话：孟乔乔，你以后不用来工作了。我满脸疑惑，追问好久，店长依旧不肯说为啥，直到我以网上曝光威胁店长，他才意味深长地说了句：你对自己家人都那样，我们怎么敢收你？家人，奶奶和爸爸就盼着我多赚钱给他们，这事只能是后妈做的。她把我的兼职弄没干啥。我奇怪地盯着刚回来的她给弟弟冲奶粉，想找出点破绽，可惜啥也没发现。刚喂了2口奶粉，奶奶就从房间走了出来，后妈被抓了个正着。奶奶立刻急了，声音尖锐的刺耳。她大步走到后妈面前，指着那瓶奶粉大声斥责：你这喂的啥？奶粉？你知不知道这东西对孩子有多不健康？后妈抬起头，眼神闪过一丝不悦，皱着眉冷冷回怼：现在的孩子都喝奶粉，这是科学喂养。奶奶脸色更难看，没想到后妈这么说，声音愈发尖锐：
科学，我看你是不懂装懂，到时候乖孙出问题，都是你喂奶粉喂的。他一边说，一边抱起弟弟用力摇晃，仿佛要证明啥。后妈的脸色也变得难看，刚要反驳，却被奶奶下一句话打断。看看我的孙子多强壮！奶奶得意洋洋地笑着，却在下一秒故意手一滑，那瓶奶粉砰的一声打翻在地，白色粉末四溅。后妈看着那一地狼藉，却没看弟弟，只是冷冷地说：“既然你觉得他很强壮，那就随你吧。”奇怪，他咋一点也不关心弟弟呢？爸爸一直站在旁边，像个隐形人，他目光游移，怕被发现是他让喂奶粉的。奶奶看到没人反驳自己，得意地拿出手机，拍下喂奶照片，毫不犹豫发到亲戚群里。爸爸终于忍不住了，冲过去抢过奶奶的手机，手忙脚乱地撤回消息。他脸上满是尴尬和愤怒。妈，你干啥呢？奶奶却不以为意，冷笑着。怎么了？我这么辛苦没人夸我，我发出去让别人夸不行？爸爸声音提高8度，你别闹了，你不嫌丢人，我还嫌丢人呢。他又看向我，瞧瞧，你说谁对谁错？我站在原地看着两人争吵，心中涌起莫名快感，暗笑从来不关心我的爸爸，竟然也会为了弟弟和奶奶吵架，心中冷意升起，我便选择站在奶奶这边。奶奶看到我点头，仿佛有了同伙，更加猖狂起来。她立刻又拿出一瓶奶粉，当着我和爸爸的面洒到地上，粉末飞扬，再留下就是给自己找麻烦。我转身离开这个战场，刚离开客厅，无意间瞥见后妈在我的电脑前鬼鬼祟祟，我紧张起来，下意识躲到门后，却不小心踢到一个玩具，发出声响。后妈立刻抬头朝我看过来，我先发制人，问道：“你在我电脑前干啥？”她却脸不红心不跳，淡淡的说：“哦，我只是看你电脑没关，想帮你关上。”我心中充满怀疑，却找不到任何证据。她敷衍2句后便离开了。我赶紧检查电脑，却发现一切正常，这让我内心更加不安，总觉得有什么不好的事情即将发生。奶奶可能是之前争吵得太过激动，病倒了。她躺在床上，浑身散发着难闻的恶臭。即便如此，她还坚持要给弟弟喂奶，嘴里不停念叨着：“再苦不能苦孩子。”我看着弟弟不停地吸着奶奶身上的脓水，心里一阵恶心。瞅见那熟悉的脸，他长大后一刀捅向我的回忆又涌了上来。这时，后妈突然像变了个人似的站了出来，她坚决要把弟弟抱走喂奶粉。奶奶当然不答应，两人争执不下。后妈强行上前去抢弟弟，却被那股恶臭差点熏晕。奶奶嘴硬地说：“我只是生病了才这样，你别大惊小怪。”看着两人越吵越凶，我本想上前火上浇油，却被那臭味熏了出去。我2辈子都没闻过这么臭的味道，也不知道弟弟咋吃得下去。听着房间里的争吵声，我趁机回去翻电脑，心里越来越不安。被他儿子害死还不够，他还老给我找茬，我心里暗骂一句。还没找到他动了啥手脚，就听到了奶奶的哭喊声。我冲出房间，看到奶奶坐在地上，眼泪和鼻涕混在一起，她手里紧紧抓着那瓶奶粉，仿佛那是啥证据。快点打救护车！奶奶的声音尖锐又急促，她的目光转向我，眼里满是指责和绝望。你个没良心的，你弟弟都要死了，还在这看热闹！她的声音几乎要把我的耳膜穿透。早就预料到的我，冷静地拨通了120。几个月的孩子不喝奶粉，整天喝那些脓水，能健康才怪呢。想起那画面，我不禁又起了一身鸡皮疙瘩。电话那头传来冷静的询问声，而我这边却是一片混乱。奶奶的叫喊声和弟弟的哭声混作一团。可我扭头却发现后妈在旁边冷眼旁观，她的眼神里没有一丝慌乱，仿佛这一切都与她无关，嘴角甚至还挂着一抹冷笑，那种冷漠让我不寒而栗。我心里更疑惑了，她也不在意自己儿子，只针对我。救护车很快到了，医护人员迅速把弟弟抬上车，奶奶和后妈揪着我去了医院。奶奶一个电话把在公司的爸爸喊了回来，语气夸张的仿佛弟弟下一秒就要死了。几分钟后，爸爸连滚带爬的赶来，却只是在走廊里和我们大眼瞪小眼。他带着一丝怒气，却也不敢说奶奶啥。医生检查完后，面色凝重地告诉我们弟弟严重营养不良，需要立即手术。奶奶眼睛瞪得老大，一直念叨着不可能。她的声音提高了8度，怎么可能？我每天都给他吃最好的。她的目光转向后妈，眼里充满了指责，都是你给他喂那些奶粉，你看现在成啥样了。她的手指几乎要戳到后妈的鼻子上，愤怒让她的脸色变得通红。爸爸明显松了一口气，眼神中透露出一丝释然。我看着心思各异的众人，心里冷笑，一群自私鬼。后妈终于忍不了了，皱着眉瞪向奶奶，可她说的一句话却让我起了一身冷汗。小鹏怎么摊上你这样的奶奶？她的声音尖锐，像一根针刺破了紧绷的气氛。我整个人愣住了，甚至怀疑是自己记忆出了问题。
小鹏是弟弟上小学后改的名字，那时家人把他宠得无法无天，他甚至可以随便改自己的名字。可现在他的名字叫小雨呀。我表情没变，心里却充满了狐疑。终于确定了心里的想法，后妈也重生了。奶奶翻着白眼问道：“小鹏是谁？”她的声音里满是轻蔑，嘲笑后妈那不靠谱的记忆力。你年纪大了，连自己儿子叫啥都记不住了。她挑了挑眉毛，瞅了眼爸爸后，又眯着眼挑衅：“还是说你在外面有个孩子叫小鹏？”爸爸脸上也露出些怀疑，看向后妈。后妈脸色变了变，意识到自己说错话了，但很快又回过神来，回对奶奶。走廊里火药味越来越浓，两人眼看就要动手，医生实在看不下去，抬手打断他们：“你们到底治不治？孩子还等着呢。”奶奶斜着眼睛看那群医生，语气很不忿：“别以为我不知道，你们这么说就是想赚我的钱，我又不是没养过孩子，别想骗我，我们不治了。”医生听到这话也气得够呛，不过本着职业心，最后叮嘱了一句，然后扭头走了。我正暗暗嘲笑这个分崩离析的家呢，一抬头却和后妈对视上了。她用不怀好意的眼神盯着我，嘴角还弯起了弧度。我想起她那鬼鬼祟祟的行为，心里越发不安。回想我最近的事到底哪件跟电脑有关系，忽然想到啥，低头看了一眼日期。糟了，今天是实习公司确认 offer 的日子，可我现在还没收到确认邮件。我记得 offer 截止到晚上8点，现在都7点50了，回家根本来不及。这可是我最心仪的工作，做足了准备才拿到的 offer。我一阵眩晕，手心开始出汗，慌忙从口袋里掏出手机，疯狂刷新邮箱，列表一次次刷新，却始终没新邮件的提示。我额头开始渗冷汗，焦虑和恐慌在心中蔓延。我和他有啥仇啥怨？他为啥要毁掉我？趁着他们争吵的空当，我悄无声息地离开了这个令人窒息的地方。努力回想好久，凭借着记忆，我拨通了公司的号码。我的声音坚定而冷静，告诉他们我的邮箱出问题了，需要他们重新发送面试结果。公司员工反应很迅速，没怀疑就答应再次发送。这时压在我心口的巨石才松了一些，我决定回去和后妈好好谈谈。然而就在我转身的瞬间，一道黑影从背后袭来，脑海里最后的画面是砸向我的棍子。我眼前一黑，失去了意识。当我再次睁开眼睛，发现自己躺在一间豪华的别墅里，看着熟悉的格局，我心里一惊，这里不就是几年后我买的新家吗？当时我刚买完，房子就升值了好几倍，不少人羡慕嫉妒呢。没想到这一次，后妈竟然先下手为强。她看到我醒了，高傲地丢下一句：“这是你应得的。”随即扭头离去。我搞不懂她在卖啥关子，只能环顾四周，发现门窗紧锁，显然她把我禁锢起来了。我心中怒火涌了上来，不知道为啥她对我有这么大敌意，但我也不是软柿子任她捏。我暗下决心，决定出去后找她把账算清楚。这个房子我住了10几年，比她熟得多。这种房型通常都会有暗门。坐在床上缓了一会后，我迅速起身，开始挨个寻找可能的暗门。尽管心跳加速，但我的手却异常稳定。我检查了每一个可能的角落，终于在一面书架后面找到了一个几乎不可见的按钮。轻轻一按后，书架缓缓移开，露出了一条通往自由的通道。我迅速穿过暗门，逃离了这个囚笼。外面的世界依然熟悉，但空气中却弥漫着一种紧张的气息。回到家，竟发现后妈卷走了家里所有积蓄，连唯一的房子都抵押给了银行。我顿时懵在原地，对她满是恨意，更多的却是惊讶。她竟如此狠心，连亲生孩子都不要了。她到底想干啥？奶奶抱着弟弟在客厅痛骂爸爸，声音尖锐刺耳：“你这个没用的东西，怎么连个老婆都看不住？”奶奶边哭边骂：“你看看，这日子还能过吗？”爸爸低着头，不停道歉：“妈，别哭了，我会把钱再赚回来的。”从那以后，奶奶变得更加暴躁，整天唠叨个不停。我不想和他们挤在租来的小房子里，便搬去了公司宿舍，只在逢年过节才回家。可每次回家，家里氛围依旧糟糕透顶。奶奶对弟弟寄予厚望，每天让他喝他的奶，盼着能把他培养成神童。直到弟弟3岁了，还不会走路和说话，这可把奶奶急得像热锅上的蚂蚁。怎么回事？我的乖孙不应该是神童吗？奶奶时常抱怨。我想知道弟弟这到底是智力障碍还是发育缓慢，便学着爸爸推卸责任的样子，暗地里跟他嘀咕：“爸，隔壁小孩几个月就会说话了，弟弟都3岁了还不会，要不要带他去检查一下？”说完，看着爸爸慌张的模样，我勾起一抹冷笑，让他们离心才是我的真实目的。爸爸听完果然急得不行，赶紧去找奶奶商量：“妈，咱们带小雨去医院检查一下吧，看看是不是有智力障碍。”奶奶一听，立刻拍桌子，愤怒地瞪着爸爸：“你才是智障，我乖孙只是发育晚一点而已，
要不是当年那个蛇蝎女人喂的那奶粉，她至于这样吗？都3年了，奶奶还没反思自己的问题，还在怪3年前喂的那几口奶粉。我只觉得荒唐，早就知道她肯定会拿这事当挡箭牌。爸爸像是放弃了什么，也没再和奶奶争吵。弟弟4岁时勉强学会了爬，爸爸开始嫌弃他，怕丢脸，不愿意带弟弟出门，便让我送弟弟去上幼儿园。我带着他跑了好几个幼儿园，可没有一家愿意收一个不会走路不会说话的孩子，这也在预料之中。我透过那张小脸又看到了他上辈子捅死我的神情，那点可怜他的心瞬间硬了起来。为防意外，我提前把和幼儿园的对话录了下来。回到家，我把结果告诉奶奶。奶奶，我去了几家幼儿园，都没愿意收弟弟的，他们都说弟弟的情况太特殊，怕影响其他孩子学习。奶奶一听，立刻指责我，你是不是嫉妒你弟弟发育越晚越聪明？那些人懂个狗屁！我内心冷笑，只觉得他不可理喻。我面色冷静地拿出手机，把录音给他听。奶奶听到那些幼儿园的拒绝声，顿时哑口无言。她愣了好一会儿，才低声说道：这怎么办？奶奶脸色一变，她那双浑浊的眼睛里闪过一丝愤怒，随即又变得蛮横无理。我孙子是神童，是你们这些凡夫俗子不懂欣赏。我叹了口气，知道和奶奶讲道理是徒劳的，转身准备离开，却听到她在后面喊：你明天给我开车，我要亲自带乖孙去幼儿园。听着那命令的语气，我脸色一沉，但一想到明天可以近距离看戏，便应了下来。车子在城市街道上穿梭，奶奶一路上都在自言自语，对弟弟的未来充满不切实际的幻想。我心中冷笑，但表面上还是保持着沉默。到达幼儿园，园长态度和昨天一样坚决，他耐心听完奶奶的抱怨，而后礼貌地拒绝了我们的请求。奶奶脸色瞬间变得难看，开始大声咒骂，声音尖锐刺耳：你们幼儿园迟早倒闭！我乖孙发育晚，那是智商超群的天才。园长的脸色也难看起来，他试图保持冷静，可奶奶的无理取闹让他也失了耐心。他冷冷开口：你们可以去那些智障儿童专门的幼儿园。这句话就像导火线，彻底点燃了奶奶的怒火。她尖叫着：我乖孙是神童，你个智障懂什么？说着，她竟然冲上去推了园长一把。园长也火了，怒吼：你是故意找茬的吧？然后两人推搡到了监控死角，动起了手。说是动手，其实就是奶奶单方面挨打。我在车里目睹了这一切，心里涌起一丝痛快。看着他们打得差不多了，我这才下车，装模作样的劝架：不好意思啊，园长，都是我家老人的问题，他脾气太急了。我一边说，一边暗自观察园长的反应。园长见我态度还算诚恳，又踹了奶奶一脚，怒气冲冲地说：别再来烦我。说完，他狠狠地关上了大门。奶奶一边哎呦直叫，一边气得破口大骂：我家乖孙就是神童，你们一群没眼力见的家伙，迟早倒闭！回到家，爸爸看到奶奶浑身狼狈，想也没想就指责我：孟巧巧，把你养这么大干什么吃的？自己家人都护不住。我心里冷笑，家人？我可是被自己家人害死的，谁保护我了？我沉着脸瞪向爸爸：你要是真的想保护家人，就不会让奶奶这么胡闹。爸爸被我说得哑口无言，懦弱的内心被我戳破，可很快又被愤怒取代。你还凶上了！明天我陪你奶奶去，看看你到底怎么做的好孙女。我冷嘲热讽的回应：好啊，我等着看你们能闹出什么花样来。第二天，我故意没回家，想看看两人会怎么解决，直到接到警察电话，说奶奶和爸爸在幼儿园闹事被抓了。我赶到警局，看到奶奶和爸爸一脸狼狈，不禁嘲笑出声。警察告诉我，奶奶又在幼儿园撒泼，爸爸看到奶奶挨打，也加入了进来，结果把对面肋骨打断了几根。现在他不仅要赔钱，还要在警局里待几天。看着一向懦弱的爸爸现在在警局，我的幸灾乐祸快要溢出来，但当着警察的面，我正了正神色，随后把哭哭啼啼的奶奶接回了家。一路上他还在不停地抱怨，说这一切都是我的错。我冷笑一声，没有回应。快了，你的神童梦就快破灭了。爸爸回来后彻底变了，他的眼神中不再有往日的惶恐和懦弱，取而代之的是一种深深的沧桑。他坐在沙发上，眼神空洞，手中的烟头忽明忽暗。看到我和奶奶进门，他站起身，淡淡的说：我已经给弟弟预约了检查，明天去医院。奶奶一听，立刻跳了起来，指着爸爸的鼻子大骂：你这个不孝子，居然不相信自己的亲妈！我孙子怎么可能有智力障碍？可这次爸爸却没有像往常那样退缩，他的眼神坚定，仿佛下定了什么决心。第二天，医院走廊里，奶奶一直在喃喃自语，她声音颤抖着：我的孙子是神童，怎么可能是智障？她的声音越来越尖锐，手指紧紧抓住弟弟的手，仿佛要把所有希望都寄托在他身上。爸爸走在前面，步伐沉重。在医院转角处，我看到一个熟悉身影，
那个跑了4年的后妈。她头戴宽边帽，几乎遮住半张脸，目光与我相遇后，眼中闪过惊慌，然后迅速转身消失在人群中。我心中一惊，想要追上去，却被奶奶的尖叫声拉回现实。我乖孙绝对是神童，一会检查结果出来，我要你们所有人给他道歉。我们坐在医生办公室外的长椅上，空气中弥漫着紧张与不安。医生出来时，我们3个人下意识屏住呼吸。他们2个期待是正常孩子，而我却期待确诊智力障碍。医生眼神中带着一丝同情，轻声说：“很遗憾，这个孩子确实有智力障碍。”爸爸的肩膀耷拉下去，整个人瞬间沧桑了好几岁。奶奶不可置信地站了起来，声音颤抖：“真的，真的。”医生见过很多情绪崩溃的家长，一遍遍地安抚。虽然我们也不希望，但这的确是真的。奶奶眼神中充满绝望和不甘，然后突然疯了似的抓着我的肩膀用力摇晃。都怪你那后妈，绝对是她喂的那口奶粉导致的，绝对是。她眼神中闪着不清醒的光，嘴里嘀咕着要让后妈偿命。爸爸则靠在墙上，仿佛所有力气都被抽空了。我用力推开奶奶的手，她一个踉跄，差点摔倒。我亲爱的弟弟当然有智力障碍了，毕竟这辈子又没有他热心的姐姐。医生，是为什么？爸爸小心翼翼地问。医生叹了口气，这孩子小时候喝的什么奶？营养极度不良。不能说是奶，喝的几乎全是有害物质。听到这话，奶奶眼神中闪过一丝愤怒，声音尖锐：“喝的是我的奶，什么有害物质？”医生恍然大悟，直接跨过奶奶，向爸爸解释：“如果是这种情况，那我知道了，因为孩子小时候喝的根本不是奶，而是脓水，无穷无尽的有害物质进入孩子的身体，他能活着就已经是个奇迹了。”爸爸愣住了，他没想到之前的一次次纵容导致了弟弟现在的样子。而奶奶忽然疯了，她一边笑着一边跑远，口中大喊着：“不可能，绝对是奶粉的原因，要去找后妈偿命。”只有我转身走向医生，开始办理后续手续。回来时，奶奶已经不见了踪影。爸爸朝我挥了挥手：“走吧，回家。”他走在我前面，声音中带着一丝苦涩：“你早就知道了，对吧？”我看着他慢慢挪动的步伐，弯着唇回答：“你不是也看出来了吗？”楼梯的拐弯处，我又瞥到那抹熟悉的身影。不过我也没着急，我知道他会来找我的。果不其然，回家后没几天，我收到一封邮件：“今晚别墅见。”我心里暗道：终于来了。晚上，月光洒在小院，银色光辉映照出一片宁静。我站在别墅门前敲了敲，无人应答。房间亮着灯，却没人来开门。很明显，后妈这是想给我个下马威。我心中怒火升腾，始终不明白自己哪里招惹了他。我悄悄从上次走的暗门溜进了屋，脚步轻盈地在别墅内转来转去，终于在书房看到了他的身影。他背对着我，月光透过窗户洒在他身上，给他的身影镀上一层银边。现在的他和4年前完全不同，穿着雍容华贵，一身黑色晚礼服衬托出他曼妙身姿，神态中透露出从容和自信。我慢慢靠近，伸手拍了拍他的肩，他被吓了一跳，手中茶杯险些摔碎。你怎么进来的？他的声音带着一丝惊慌。我翻了个白眼，语气不屑：你以为我上次是怎么出去的？他很快恢复平静，站起来直视着我，眼睛里染上怨恨。你弟弟怎么回事？是不是你害的他？我听笑了，又一个来质问我的，随即阴阳怪气的回怼：还不是你的好婆婆？你猜她喂的是奶还是脓水呢？后妈反胃的哕了一下，满脸不可置信。她追问了我好几次，真的喂了这么多年脓水？我漫不经心地点点头，却不经意瞥到了她手边反射出的寒光。我怔了一瞬，反应过来那是什么后，头皮发麻，大意了。没想到她对我居然有杀意，我迅速后退一步，避开了她突然挥来的刀光。书房内的气氛瞬间紧张起来，我的眼神变得锐利。你真的以为你能杀得了我？我冷笑着，声音带着一丝挑衅。后妈的脸色变得狰狞，她紧握着刀柄，一步步向我逼近。你这个小贱人，毁了我的一切，今天我要你付出代价。我心中一紧，但表面上依旧保持着冷静。这个时候，任何的慌乱都可能导致致命的错误。我环顾四周，寻找可以利用的东西，最终抓起了书架上的一个沉重的装饰品，准备反击。你以为你逃得掉吗？我冷冷地问，同时将装饰品高高举起，准备在必要时给予致命一击。看着他疯狂的样子，我觉得是时候挑破这一切了。我挑着眉，语气带着一丝讽刺：小鹏真的好惨啊，好好的孩子成了智障。我的话语像一把锋利的刀子，直刺后妈的心。她瞬间愣住了，手中的刀哐当一声掉在地上。她颤抖着手指着我，声音几乎要破裂：你也是重生的？我笑着点了点头，但那笑容中没有一丝温暖。随即我的眼神变得狠厉，像是一头准备扑食的野兽。上辈子被你儿子捅死还不够，
这辈子你居然还想弄死我！我的每一个字都像是从牙缝里挤出来的。他听到这句话，忽然愣住，如遭雷击，随即崩溃大哭，肩膀剧烈颤抖着。我没有。他的声音带着绝望与恐惧，脸上满是不可置信。从他的抽噎中，我大概明白了上一世我死后的情况。我那蠢货奶奶给全家洗脑，说是我自杀嫁祸给弟弟，他骗得了家人，却骗不过警察。弟弟最终因故意杀人进了牢狱，爸爸离家而去，奶奶受不了刺激，精神失常。后妈嫁进来只为图我家的钱，我死后好好的家就这么被拆散，她啥也没得到。在奶奶的怂恿下，她觉得一切都是我的错，我不禁笑出了声，那笑声带着一丝疯狂与不屑。又是奶奶，又是她，她到底多恨我？我把上一世的真相告诉后妈，她得知后握着我的手道歉，她的手冰冷颤抖，眼神充满悔恨与痛苦。她还问了我的近况，慈祥的像个真正的妈妈。我冷着脸把她推开，自己走了出去。她的手在空中无力挥舞，像是想抓住最后一丝温暖，而我的脚步坚定迅速，没有一丝犹豫。回到家，看着沉默的爸爸，他眼神空洞，像失去灵魂的躯壳。疯癫的奶奶在角落里自言自语，脸上带着疯狂的笑容。智障的弟弟坐在地上玩着破旧玩具。我收拾好东西，再次搬出去，回头望那扇紧闭的门，心中没有一丝留恋，只有解脱。就让他们一家三口幸福生活吧，我远离他们就够了。随着时间流逝，我的生活逐渐步入正轨，升职加薪，结识新朋友，生活丰富多彩。与此同时，我与那个曾经的家保持着距离，偶尔会听到一些关于他们的消息，都是从远房亲戚那得知的。奶奶在一次意外中去世，她的离世让那个家彻底瓦解。爸爸在奶奶去世后似乎有所觉悟，他开始尝试联系我，希望能弥补过去的遗憾，但我拒绝了。至于弟弟，他被送到一个特殊教育机构，有专业人员照顾。我偶尔会去看他，每次看到我，他眼睛里都会闪烁着纯真的光芒，而我也不再被过去困扰，找到了属于自己的生活。